进去歌后天涯蔡健雅染了一头全新发色，为新歌单恋曲拍摄 MV。 蔡健雅为了这支 MV 献出了出道后的第一次下水秀，这可是让蔡健雅感到非常害怕。虽然我隐约好像会游泳，但是好像有时候会可能在做梦的时候会有一种好像自己掉进深海底，然后就好像在那里就一直沉在里面，然后就窒息这样子。所以今天单恋曲这首歌，因为它算是一首挖得非常深的一首歌，所以我觉得导演这次有看透了这首歌，就是我写这首歌的意境，然后就是给了我一个很大的挑战，所以我觉得我今天算是豁出去吧，就是我也要面对我内心里面的那个恶魔。今天其实我们会穿毛衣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我们会穿毛衣下水，然后听说他们也准备，就是导演也准备了有十位潜水教练，就是有执照的潜水教练，即使那个游泳池不是很深，但是他们要确保我不会沉到海底。蔡健雅做好了十足准备，不过 MV 可没有那么简单，除了亲身下水，还和猛男来一段缠绵戏码，应该也算是一种福利吧。我在这个时候完全没有在想这件事情，我应该只有在想我要怎么在水底里生存吧。蔡健雅都已经泡在水中，只能专心做好导演的要求，就算看到猛男主动出击，似乎也无福享受了。 SOHO 视频娱乐台报道。